周末你想不想感受高品质露营？走，带你看看我的露营秘密。深蓝 G318，我会告诉你它拥有超舒服的行车体验、超大空间、增程 2.0 双电机市区等独有特性。而且它的命名特别有趣，它是用国道318来命名的，这么狂的车可不少见。深蓝 G318 配备14.6英寸超大屏幕，航空级人体工程学座椅，长途旅行更为轻松愉悦。我站在它旁边，简直就是小卡米拉。它的尺寸真是惊人，C 字形能量灯组炯炯有神，充满了赛博科技感与力量感。更灵活的空间布局，车椅放倒，两边1.8米大床房，躺在上面透过天窗看星空，别提有多惬意了。深蓝 G318 简直就是为热爱自由、爱露营的伙伴们量身定做的。你还在等什么？周末一起露营啊！